你，未来过去。日前，乐天女孩李多惠结束在台湾的活动，在机场柜台报到准备回韩国时，宠粉的多惠顾着让大家拍照，竟忘记跟地勤拿护照，直到被地勤提醒才发现。感受到粉丝的热情，也让多惠喊不要回去，喜欢台湾。认真进组，好。韩国没有没有。现在单人，还有应该单人。台湾比较冷还是韩国比较冷？韩国比较冷。韩国比较冷。韩国真的冷，韩国不能外面去，真的。那我。他也要一起上车，好，拜拜。明天，안녕。上车，那我要上车了。